欢迎你。All I wanna do is take a Saturday stroll with you. 晚安，马卡巴卡。我们这次选的酒店在一个胡同里面。等等，加油！准备好跪下了吗？所以的话，升级的话是要收费的。这北京的太阳有点猛啊，是，眼睛睁不开的那种。我打算就在旁边吃一家叫胖妹啊。耶！我用这个不错不错。这样。哇，有啲麻，哇，有啲辣喎。好，就算你麻了，还不错。太辣了，应该有点微微辣。好辣呀！哇！真好吃。来试试咱们老北京杏仁豆腐。不喜欢吃杏仁的，怎么样？您就吃一个不吱聲，杏仁味濃的。你知點解你唔中意杏仁？因為你唔夠力。杏仁亦要發氣力，例如杏仁。我们现在去中国美术馆，的手好暖。老北京叫一个地道。在有阳光的地方就很舒服，然后一旦没阳光就好冷。3、4點快要夕陽了。哇，好靚啊！我接拍攝影師，我能幫你拍一張。大光圈。好，来，让我们看一下，头抬一点，对，这光很好，很好，对，哎，对，保持笑，哎，很好，哎，漂亮。没事吧，哥？好漂亮！仲喺度屙緊啊！哇哇！Oh my god！什么？你在拍？生活、读书、薪资3年书店，这是我来北京的感受一下这学习氛围。去哪往那方向走？你不想踩就走，就搭车吧。好漂亮！现在才5点半呢，这天已经超黑了。对，都是清汤的。这样一人一锅，好方便哦。啊？我觉得麻酱超香。我覺得加啲辣椒咧就冇咁鹹。來一口肉很爽，香菜豆腐。蒜片。哎呀，这一点都不会有那种羊膻味。吃饱了，好吃好吃，非常好吃。我哋依家去食北京烤鴨。好食啊呢個。
啊，等陣我都執，呢個唔係呢個係山竹嚟嘅，真係好食。呢係呢餐有咪文化氣味。加啲炸細魚。無論食幾多次都覺得好經典。你食？哇，怎么会这么好吃？它皮很薄，面皮也很薄，好帅。我看这树才从下面上来的，啥时候都那么多人呢？明天可能更多人，好多人。一般以前那种刺客都从这里翻过来的。你现在去看一下。每次来天坛都有不一样的感觉。麦先生，你在干啥啊？看皱褶，可以吗？可以，我们摆个地方。皱纹，看皱纹。皱纹是这样。你在看皱纹。这个打雪仗要死。要不要打雪仗？要不要打雪仗？打一嗰啲真係好似成個影影咁矮。你这个看起来很好。哇，生了什么树？好少很多面积啊！我们这2天的素材没插卡，还得再去玩过吗？我刚刚就问了客服，他说本来机身就有内存的，所以所有的都还在。吓死我！对了，这样请我吃饭吗？哦，可以吗？真的快哭出来，眼泪都出来了。来，好崩哦！好拼啊！我要来吃的就是这一家，好靚啊啲肉。它的汁还蛮特别的，但我喜欢吃那干碟。我也是干碟。哪来的大猩猩？好好吃啊，对吧？好冷啊！可是我今天穿的特别少，还是今天真的很冷，今天打风。我懂。往哪边走？你带路吧。那个。大概啊，我帶風。哇！呢個凍過雪條。好像冰沙。喂，我呢個提子好好食。好味，我呢個都好食。好多汁。北京嘅冰同佢一樣，真正嘅冰。我哋呢個城市依家係3號風球，哇！還是低估了，風還是很大的。哇！好多瓶子，好多不一樣的。
这是山药，我要一串这个糯米跟饭这样。哇塞！佢啲皮係同埋好薄好脆，啱啱好，唔會大口。哇！滴水啊！好好吃，这个糯米好好吃。你睇我呢邊哇，好凍啊！我们来试一下这一家。喂，看了有点吗？没关系啊，连起来打，不会哦。阿基下我们第一天吃了重庆菜，然后我们今天中午吃了川菜，现在又吃广西菜。哇，好美！你觉得现在是几度-4度。我在北京街头唱一首《北京欢迎你》。等一下就是跟着他一起摆动。Nice。我们现在去吃一家刚刚小红书刷到非常非常好吃的涮肉，说是比我们前2天去吃的更好吃。我哋食嘅就係呢間。这几天朋友们都陆续抵达北京，他们会偷偷报行程，怕路上偶遇。后来才知道，在北京埋伏的朋友们刚从这里吃完离开。不要那么多，给你一点。麻椒那么，麻椒纯麻酱。好香，吃到我的口齒佢呢個。沒有可以。有點個口感。沒有吃過這種口感的羊肉哎。我說散步回去是樓派約會機。準備好了嗎？你快來呀！他剛才說要走，他不要在這裡。